现在我为大家介绍临空女生合唱团，今天他们为我们带来的《贝加尔湖畔》是一首脍炙人口的歌曲，曲调空灵悠扬，极具俄罗斯民谣曲风，将听众带入贝加尔湖畔，仿佛浪漫置身于其间，令人心驰神往。第二首歌《猜调》是云南汉族民歌，是一首儿童游戏时唱的对歌，歌曲从一个呼唤性的音调开始，接着通过一连串的排句发问，但对方并没有被难倒，不假思索，对答如流，脱口而出，问得巧，答得妙，生动活泼，妙趣横生。临空合唱团将于10月21日、10月12日晚在 Rockwell 的 Jewish Community Center 举行建团5周年的音乐会，欢迎歌友们前往欣赏。现在我们欢迎他们今天晚上的表演。Thank you.
谢谢林姑女生用美丽的歌声把我们带到贝加尔湖畔，又带到美丽的云南。